Hello，来，黄老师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新产品。黄老师刚刚买了一个车上的空气净化器 ，OK， 这就是 Atmosphere Drive，OK， 好，那现在呢，空气污染非常的严重 ，OK， 每个人都非常紧张。其实呢，我们的在车上空间很小，我们车上很多装饰品在太阳暴晒下呢，也会散发出很多污染源的 ，OK。那么加上如果车上坐上3个、4个、5个人的时候呢，我们大家同时呼吸，不小心还放屁 ，OK。然后呢，如果车上乘客有人感冒或者是咳嗽的话呢，还会传出这些病菌到处飘来飘去哦。如果你在车上的话呢，被感染的几率是非常的高了。那还有些人呢，还有一些体臭。那么有些时候呢，我们会拿一些水果或者食物都是有很重的味道的。那么还有呢，驾长途车呢，会打瞌睡缺氧等等呢，都会如果车上有一台好的优质的空气净化器的话，当然就能够帮助我们拥有一个更好的这个旅途的享受啦。OK， 好，各位朋友，如果你要一个优质的空气净化器的话呢，你可以联络发送这一个短片给你的朋友，他会给你更详细的资料哦。祝福你旅途愉快。